我到底要怎么摆脱这个仇富心理？你去想一个很简单的逻辑嘛，有钱人全部都死光，全部都变不见，你就会变得比较快乐吗？你就会变得比较有钱吗？其实没有。把生活想成诗，让心灵更舒适。欢迎收看 Ariel 聊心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riel。之前呢，就发现有一些网红啊，其实很公开的大方承认自己有整形，引发一些言论，各种对他有很多的嘲讽，甚至知名网红可能在日本自残啊等等，引来挞伐式。哇，他是盘子吧？他买贵了吧？还是他想炒房？就是有非常多这些不太一样的声音。究竟我们对于一些美啊、帅啊，或者是一些财富之由等等的这些人生胜利组的标准，为什么有些人好像会特别高，然后甚至引发内心的？可能不是欣赏或羡慕，已经是仇视，好像有点厌恶的心态。这一集让 Ariel 跟大家一一说明是怎么样产生的这个仇富心态的，让我们一起看下去吧。那什么是仇富心理呢？究竟羡慕跟嫉妒差在哪里？仇富心理是这样子的，就当我们看到一些他的外在啊，或者是他的财富啊，或者是他的生活样貌啊等等的，你对他产生了一些比较负面的情绪，比如说感觉会焦虑，你感觉会有点悲伤、气愤，然后甚至否定自己等等的负面情绪。羡慕跟嫉妒就差在认知。其实当我们起了嫉妒心的时候，当你看到别人拥有很好的东西，然后那一份嫉妒就让你觉得他不能拥有。比如说你觉得人家很有钱，你就觉得他最好破产；比如说你觉得人家头发很多，你就觉得他最好掉光光，甚至是一种嫉妒心，就你恨不得别人好，最好他也没有。羡慕就是你觉得他哇，他拥有好多哦。那你如果产生了羡慕的情绪，你会觉得我要怎么样才能像他有这样人生自由的财富？我要做什么努力，我才能变得跟他一样？你的认知都在于你自己怎么得到他那样的东西。你比较关注在那个方法，就是我要怎么让自己变成他这个样子。为什么网红比起艺人更容易被批评？嫉妒这个情绪要生成，有时候跟我们跟他的距离有关。比如说网红，其实因为他是在 YouTube 上面有名。然后其实大家现在手机随便拿起 YouTube 都可以播一个直播或是录一个影片，但台上一分钟台下十年功，这些东西我们其实很容易会忽略。我们只觉得说啊，我有 YouTube 啊，我也有相机啊，我还有美机，我为什么不能变他那样？但我们其实不会跟艺人比，是因为他可能是某个经纪公司旗下的什么什么，签了很多合约，甚至他在培训的过程中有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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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东西，这些制度都会让我们觉得遥遥不及，就会让我们不会去跟他对照。所以其实网红因为他越接地气越亲民，其实跟我们的距离越近，我越容易拿他做对照，越容易拿他跟我们的生活去做比对，甚至产生了一些比较不舒服的心情，这大概是这样的差距。再来呢，是仇富难道是我的错吗？我到底要怎么摆脱这个仇富心理？仇富是我们把重心都放在别人身上了，你应该去想想，是不是你没有好好善待自己，没有好好照顾自己，没有让自己过上想要的生活。他这个有钱只会激发出你长期失去自我照顾的这个现象，所以你对他产生很不爽的心情。因为你去想一个很简单的逻辑嘛，有钱人全部都死光，全部都变不见，你就会变得比较快乐吗？你就会变得比较有钱吗？其实没有。那有钱跟没有钱，我觉得我们就不用去讨论它了。认真的去想想说，当我产生这个心理的时候，其实某个程度是你好久都没有好好为你自己照顾你想要的生活，你甚至想要买一个东西给自己，你都很常吝啬于，就是觉得啊好贵哦，不要好了。但你买给别人，也许可以一步一步达成自己想要的生活模式，你才会让你看到别人过上好像很好吃的餐厅、很好的生活、住很贵的地方、去很贵的旅游，这些东西才不会让你这么不舒服，因为你也一步一步正在让你自己在这条道路上。我还是我，难道我有钱就要低调吗？这边呢，我想要分享一个很大的核心概念哦，就是你必须拉回你自己身上，因为我觉得如果你可以问自己，究竟什么样是你想要的生活，什么样是你想要的生活品质，关键是你知道你自己在做什么，那你就不会受到别人的影响。所以我觉得有时候认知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，是为自己而做还是证明给别人看，这两个东西你没有搞清楚，其实你会非常在意别人怎么回应你这些东西。但当你知道为自己的时候，那一些别人的讨论你可以把它当成那是个人主观的想法不同，每个人都是独特的想法不一样而已。 Ariel 在做的事情是我自己想要什么样的生活，跟我自己理想的生活这条道路上，别人提供了我很多的媒介跟很多的蓝图，那我去像看电影一样，就是啊我喜欢他这个，那我自己来试试看。就当我真的拥有的时候，我可以合理的去照顾我正视我这些需求，让我自己也有这些体验。所以以上分享给大家，希望今天的仇富心理让大家有一些新的观点甚至新的方法。那我们这集就讨论在这咯，拜拜。我们不会去管总统过得多好，但我们会去注意里长是不是过得很舒适。喜欢我们的影片请按喜欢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。